好，那我们就来看这个以赛亚书。以赛亚书啊，以赛亚书我们上次讲到啊，63章。好，那我们再把63、64两章读一下，还是读这两章。好，63章第一节，以赛亚书的3章。这从以色列波斯拉来，穿红衣服，装扮华美，能力广大，大步行走的是谁呢？就是我，是凭公义说话，是凭大能施行拯救。你的装扮为何有红色？你的衣服为何像踹酒榨的呢？我独自踹酒榨，众民中无一人与我同在。我发怒将他们踹下，发烈怒将他们践踏。他们的血溅在我衣服上，并且污染了我一切的衣裳。因为报仇之日在我心中，就是我们的罪已经来到。我仰望见无人帮助，我诧异没有人扶持。所以我自己的膀臂为我施行拯救，你的烈怒将我扶持。我发怒踹下众民，发烈怒使他们沉醉，又将他们的血倒在地上。我要照耶和华一切所赐给我们的，提起他的慈爱和美德，并他向以色列家所施的大恩。这恩是照他的连续和丰盛的慈爱赐给他们的。他说，他们仍然是我的百姓，不行虚假的旨意。这样他就做了他们的救主。他们在一切苦难中，他也同受苦难，并且他面前的使者拯救他们。他以慈爱和怜悯救赎他们，在古时的日子常抱他们，怀揣他们。他们竟悖逆，使主的圣灵担忧，他就转做他们的仇敌，亲自攻击他们。那时他们想起古时的日子，摩西和他百姓说，将百姓和牧养他全群的人从海里领上来的在哪里呢？将他的圣灵降在他们中间的在哪里呢？使他荣耀的膀臂在摩西的右手边行动，在他们前面将水分开，要建立自己永远的名，带领他们经过深处，如马行走旷野，使他们不至半跌的在哪里呢？耶和华的灵使他们得安息，仿佛牲畜下到山谷。照样你也引导你的百姓要建立自己荣耀的名，求你从天上垂顾，从你圣洁荣耀的居所观看，你的热心和你大能的作为在哪里呢？你爱慕的心肠和怜悯向我们止住了。亚伯拉罕虽然不认识以色列，也不承认你，你却是我们的父，耶和华是我们的父，从你同在，你称为我们的救赎主。耶和华，你为何使我们都走差离开你的话，使我们心里刚硬的敬畏你呢？求你为你仆人，为你产业之快的缘故转回来。你的圣灵或暂时而这产业，我们的敌人已经践踏你的圣所。我们好像你未曾治理的人，就像未曾得称你名下的人。愿烈天而降，愿山在你面前震动。好像火烧干柴，又像我将水烧开，使你敌人知道你的名，使列国在你面前发战。你曾行我们不能逆料可畏的事，那时你降临，山岭在你面前震动。从古以来，人未曾听见，未曾耳闻，未曾眼见，在你以外有什么神为等候他的人行事。你迎接那欢喜行义纪念你道的人，你曾发怒，我们仍犯罪。这景况已久，我们还能得救吗？我们都像不洁净的人，所有衣服褪了的衣服，我们都像叶子渐渐枯干，我们的罪孽好像风把我们吹去，并且无人求告我们，无人奋力抓住我们。原来你脸面不红，若无罪孽消化，耶和华，
现在的你已经是我的主，我们是你，你是羊匠，我们都是你手的工作，耶和华。所以不要大发震怒，也不要永远纪念这一主，所以随顾我，我们都是你的百姓。你的胜利变为旷野，西安变成旷野，耶路撒冷成为荒场。我们圣洁华美的殿，就是我们列祖赞美你的所在，被火焚烧。我们所羡慕的你尽都荒废。耶和华，有这些事你还忍住吗？你的静默使我们深受苦难吗？好，那我们来看以赛亚书啊，63章啊，我们一开始啊就讲，这是一个神报仇的日子啊，因为第四节讲，因为报仇之日在我心中，救赎我民之年已经来到啊，所以这是讲到主第二次来的时候，就是神报仇之日。神报仇之日是什么？所以上次我有跟大家讲啊，就是用以东啊，以东受审判啊，来做表达。那么上次我们也翻了俄巴底亚书，所以讲到啊，有拯救者上啊锡安山审判以扫山啊，就啊，然后啊就讲这件事啊。所以这里讲到啊，以东呢，以东就是讲到啊，跟在生命，在每一个人的生命当中的那一个罪的生命，罪的生命啊，所以。啊，讲到国度就归耶和华，所以我们人原来活在罪的权势底下，这个就叫以东，就叫以东。所以我们活在罪跟死的权势底下，那么一个人追求的是这个今生的需要，追求的是自己做主，追求的是自己想要的，照着自己的意思活，这就是以东。以东，所以如果我们看创世纪的话，那雅各就住在帐篷里安静，以东就出去打猎，然后照他心里所要的就去找，就去拿，然后呢他渴了他就要喝，饿了就要吃，然后对祝福这个东西他不太在意，对长子的名分他也不在意，所以就是讲以东。以东就是，所以第一节就讲以东的波斯拉，波斯拉就是以东的首都，穿红衣服红衣服为什么有红色像踹酒炸的呢？踹酒炸这是一个圣经讲到一个神审判的一个影像，因为那个葡萄的颜色像酒所以他们在这个酒炸里面采葡萄，衣服就会见到什么红色，那红色就像什么？就好像这一个把仇敌杀了以后，血溅在身上沾染的红色。所以在启示录里面，我们看见审判有两个画面，一个就是收割庄稼，有没有？记不记得天使拿着拿个镰刀，是不是？然后他用镰刀去收割什么？庄稼。第二个就是用镰刀去收割葡萄，大家想起来了，那我跟你们讲过，收割庄稼是审判从神的家怎样开始，把神的家里面麦子跟稗子怎样分开来，那么把麦子收在仓里，把稗子用不尽的火烧灭，对不对？那第二个就是葡萄全部投在什么酒榨里，所以他这里就讲到神报仇的日子。那对我们基督徒来讲，我们很放心，因为我们是神的这个庄稼，神的庄稼，那我们被收割以后就放在仓里。好，所以这里就讲，那么神是凭公义说话，凭他的能力大能施行拯救的，所以他在当中呢要审判一切的罪人，所以在当中能够神就在当中能够以大能施行拯救，大步行走，就代表他是征战得胜。所以第四节讲因为
报仇之日在我心中救赎我们之年已经来到。这里就讲到到这个末世主第二次再来的时候第二的时候，那么神的心极其的迫切，要在当中来拯救他自己的百姓。但是他看到的光景是什么？是第五节我仰望见无人帮助，我诧异没有人扶持，所以我自己的膀臂为我施行拯救，我的烈怒将我扶持，我发怒踹下众民发烈怒使他们沉醉，又将他们的血倒在地上。所以这里就讲到，那么主第二次再来的时候，整个世界的光景是相当的败坏，所以基督徒在当中的生活是非常的辛苦。所以他说，主说我看不到有人愿意帮助的，没有看到有人愿意扶持的，有人愿意扶持的。在这样的难处底下，他就把那些抵挡神逼迫神的全部踩在脚下让他们在沉醉，沉醉就是因着他们自己所做的恶沉溺在其间那么神就审判他们。所以一到六节就讲到神报仇之日，神报仇之日他必为这样来施行审判。好，那么这里就讲到这里就讲到几个这个酒跟血酒跟血。那么酒跟血是用来表达在末日的时候的一个情境末日的一个情境酒就是讲到人在当中毫无节制的享乐或者肆意的在当中有各式各样的败坏那么这是用酒来形容。血就是破坏，就是杀害就是破坏，就是杀害所以这当中就是用血跟酒来表明。那么所以神就在当中来施行审判，这些都是用在启示录的时候我们看到末日的审判。然后第七节开始就是一个祷告，他说我要向天父来祷告，我要照耶和华一切所赐给我们的提起他的慈爱和美德，并他向以色列家所施的大恩，这恩是照他的连续和丰盛的慈爱赐给我们他们的他说他们诚然是我的百姓，不行虚假的子民，这样他就做了他们的救主，他们在一切苦难中他也同受苦难，并且他面前的使者拯救他们，他以慈爱和怜悯连救赎他们，在古时的日子常抱抱怀揣他们。所以七到九节就是一个祷告诉说神感谢神的恩，因为神的慈爱跟他的美德，这个美德最主要讲的就是向我们显现的救恩，向我们显现的救恩所以我们基督徒是一群来诉说神美德的人，诉说神的美德我们在当中是在当中是传讲神的美德。所以彼得在彼得前书第二章第九节他是这样讲，彼得前书第二章第九节彼得就说，唯有你们是被拣选的族类，是有君尊的祭司，是圣洁的国度，是属神的子民，要叫你们宣扬那召你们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所以当我们讲到这个美德的时候，不是人一般讲的那一种美德，知道吧这里讲到的美德是讲他怎么样召我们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这就是拯救耶稣基督拯救的美德他的美德是什么？是代替我们，代替我们为我们舍命那么以无罪的代替我们有罪的，对不对所以使徒保罗讲说，为人人死或者有敢做的，对不对为义人死可能还有，对不对为人人死可能还有，可能有没有人为罪人死？
所以基督的美德是为罪人死，为罪人死啊。所以这里就讲到，这里就讲到说，我们要提起他的慈爱跟美德，就是我是一个完全不配的人，那么基督呢，却愿意完全的为我代替，啊，为我摆上，把他自己的生命啊，全部的啊为我代赎，啊，这就是他的大恩，这就是他的连续，就是他的慈爱。所以神对我们最大的慈爱，就是我们今天诗篇所读的啊，最大的恩典就是让我们罪得什么？赦免。所以这就是我们是我有福的人。第八节他说，他们诚然是我的百姓，不行虚假的子民。这个讲的是上在上帝的眼中，一方面他看我们是他的百姓，一方面他看我们是圣洁的。为什么？因为他为我们怎样付的赎价，使我们成为圣洁，使我们成为圣洁，所以他成为我们的救主。那我们在苦难中呢，这一节很重要，第九节他也同受什么苦难。所以基督是跟我们同受苦难的，同受苦难的，所以使徒保罗逼迫基督徒的时候，主在天上就跟他讲，你为什么逼迫我，对不对？所以基督徒在世上受苦难的时候啊，不要想说啊，我怎么这么苦，其实是我们的主跟我们一同来面对这个苦难，一同承受这个苦难，然后呢，所以我们在苦难中他也跟我们一同承受苦难，所以这样子他就可以体恤我们的软弱，我们就可以很勇敢的来到他面前，求他来啊成为我们的帮助。所以希伯来书讲，我们要坦然无惧的来到施恩的宝座前啊，为要得连续啊做随时的帮助。所以我们的苦难，我们的主跟我们一起面对啊，然后他差派使者来拯救我们，用慈爱跟怜悯救赎我们啊。那过去的日子，上帝就这样对待他的百姓，是宝宝怀揣，怀揣宝宝就是针对那个小孩子，知道吧？幼小的婴儿，上帝用什么？用宝宝的啊，把他抱在怀中的方式。好，所以七到九节就讲到啊，我们的神的慈爱，他救赎的恩典，他跟我们一同面对苦难，他连续我们，他在当中保守我们。那么第十节讲啊，相对的，我们的神这样对待我们，那我们以色列百姓是什么啊？人是怎样？他说他们既悖逆，使主的圣灵担忧啊，那么他就转作他们的仇敌，亲自攻击他们啊。第十节就讲到以色列人在旷野，以色列人在旷野啊，就是他们不相信上帝的话，不相信上帝的话，还发怨言，或者做金牛犊，或者做一些啊惹神愤怒的事。那么第十节讲，神的圣灵就怎样担忧，担忧。那么他们就神就像他们的仇敌一样攻击他们啊，所以神就降灾在以色列百姓的身上。所以那时候摩西啊，这摩西啊，他们就会想起来。摩西跟把百姓从海中带领上来的人在哪里？那么圣灵降在他们中间又在哪里？所以这里这是圣经啊唯一出现圣灵的地方，就第十节跟第十一节啊，唯一出现这个字的地方啊，在旧约，在旧约啊，那其他的地方都是我们加上去的啊，这是两处啊，两处。他原文上就有圣灵的字，那么呢啊，他们就在想啊，神那一个大能的手，荣耀的膀臂在哪里啊？可以把大海的水分开，把人从中间带过来啊，那么可以在当中扶持他们啊，为要建立自己永远的名啊。然后十四节，耶和华的灵使他们得安息，好像牲畜下到山谷啊，牲畜下到山谷就是休息啊，
就是啊，以前的人，他们把这个啊羊啊这些赶到山上去吃草，然后到傍晚的时候又把他们怎样赶下山，在山谷，山谷，所以在山谷，那或者是啊，这个太阳很炎热的时候，他们也把羊赶到什么山谷，因为山谷才有阴影，才有阴影啊啊，所以仿佛把牲畜下到山谷，就是前面讲的安息。耶和华的灵使他们怎样得安息，好像牲畜被赶到山谷，这个我们不一定有这种经验，除非你在那个大草原上，大热天的在大草原上，那你才会觉得在那个在上面晒太阳怎样很热，所以你要赶快找个什么树荫，赶快找个树荫躲起来，那找不到树荫就找到山谷，才有树荫，才有那个影子，才有那个影子。那我们去爬山的人就很有经验，高山上面就不一定有树了，不一定有树，那如果没有树没有云，太阳又很大，通常我们就会把它自己包得只剩什么两个眼睛，嘿，那很热的时候我们都很希望在走到那个山的山谷下面，避开那个太阳，所以这个叫做安息。所以神在这里就讲到上帝其实是一直在施他的慈爱跟怜悯的，但是人的问题就是背逆神啊，常常背逆神，让神的圣灵担忧，常常背逆神，不照的不在当顺服啊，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他们就很难经历到神的保护，神的带领。但是呢，其实神没有离开他们，神仍然不断的在当中引导他们，因为神是为自己的名的缘故，所以这里讲他要建立自己永远的名，这是第十二节讲的。第十四节讲要建立自己荣耀的名啊，这个建立自己的永远的名跟荣耀的名也是很有意思，因为这也是摩西祷告的根据。摩西祷告的根据啊，上帝跟摩西讲啊，这一群百姓实在太坏了，有没有？那上帝说我把他们都杀了，那从你身上再兴起一批人来，记不记得上帝这样讲？那摩西说什么？摩西说不行，他说这样子你的名会被人家笑话，对不对？人家会说他们的神把他们从埃及带上来，结果呢生气的就把他们杀了，这个对你的名声不好啊。摩西就是这样祷告的啊，就祷告。所以礼拜天施老师不是讲吗？摩西不是跟神讲吗？上帝你要悔改，当然不是要悔改，他就说你要回转，你要转意，对不对？就不行，你要悔改，你不能这样把你的百姓给统统怎样杀了。其实他的意思是这样，就是他是用上帝的名做祈求。所以我们祷告不是讲了，我们在天上的父，然后呢愿人都尊你的名。其实祷告，我们说我们跟上帝祷告，我是你的子民，我是你的孩子，对不对？那你不是帮我，你会很没面子，这有点耍赖。那感觉上帝是吃这一套的啊，也爱面子啊。那上帝，如果我们看重上帝的名，上帝也会在当中愿意给我们一条路走，这是一个蛮有趣的。其实这个当年亚伯拉罕也是这样祷告的啊，对不对？上帝你要把索多玛俄摩拉都给毁灭，对不对？如果还有五十个义人，意思就是怎样，好像对你名声不太好啊。如果里面还有五十个义人，你就把他统统杀了，对不对？那上帝就说好啊，那有五十个我就不毁灭。
那亚伯拉罕给了那四十五个怎么样？但到剩十个的时候，亚伯拉罕也不好意思再说了，对不对？因为你总上帝总是要有他自己的名嘛，所以这个就是用上帝的名祷告。其实神愿意拯救，神愿意帮助我们，神愿意在当中，愿意再度的怜悯我们啊，就是因为他为自己永远的名跟荣耀的名，为自己永远的名跟荣耀的名。所以第十五节就他就继续祷告了，神如果为自己的永远的名跟荣耀的名，那十五节他说，求你从天上垂顾，从你圣洁荣耀的居所观看，就是求上帝你看，从你从天上来看，从你那荣耀的居所观看，你的热心和你大能的作为在哪里呢？你爱慕的心肠和怜悯向我们止住了吗？意思就是说，你先看一下我们现在百姓的光景，对不对？我们现在的光景实在很不行了，我们现在的光景实在很不好，那你原来对我们施行的大能的作为跑去哪里？你原来向我们所施的怜悯在哪里？第十六节，亚伯拉罕虽然不认识我们，以色列也不承认我们，你却是我们的父。耶和华，你是我们的父，从万古以来，你名称为我们的救赎主。所以他在这里用神的名祷告，就是上帝，你就是我们的父。虽然我们的祖先都不承认我们，意思就是说我们坏到一个地步，已经被人家从族里面怎样驱逐了，对不对？驱逐了。已经被这个人，就好像以前的人就是把你从族谱里面怎样删除出去的，但是他说你仍然是我们的父，你仍然是我们的救赎主。所以十七节继续祷告说，耶和华，你为何使我们走岔离开你的道，使我们心里刚硬不敬畏你呢？求你为你仆人，为你产业支派的缘故转回来。你看同样的祷告方式，就你不能不顾我们，你不能不顾我们，你不能让我们继续走岔路。我们既然是你的百姓，我们既然是属你的，我们既然称你为父，你就一定要帮我们，不要让我们再走岔路，不要再让我们心里刚硬。这是一个很特别的祷告，就是一个在当中就是跟上帝说，求你还是纪念我，所以虽然我们实在是很差，实在是很悖逆。那么第二个十八节，你的圣名不过暂时得罪产业，我们的敌人已经践踏你的圣所，我们好像你未曾治理的人，又像未曾得称你名下的人。就是说我们今天的光景好像我们从来没有认识过你一样，其实这些话都是一个在上帝面前因着自己所遭受的苦难，因着自己在当中好像被神离弃一样，来到神的面前跟神祷告。其实他抓住的只有一样，就是上帝，我们是你的百姓，我们是你的，不管怎样，我们都是你的，你不要忘记我们是你的，那我们现在走差的路，我们还是你的，我们心里刚硬还是怎样，还是你的百姓，那你把我们所有的都拿走了，我们还是你的百姓，这样了解哈？其实这就是先知的一个祷告，就是怎样，就是不管，就跟摩西当年的祷告一样，就是上帝，你不管多生气，你还是要怎样，你还是要救我们，其实就是这样啊，就是我们不管有多坏多坏多坏，我们还是来怎样求你。这个就是圣经里面的一个非常有重要的，凡求告主名的怎样就必得救。对，你知道吗？你只要求告主名，不管你坏到什么地步，或者悲惨到什么地步，或者悖逆到什么地步，你只要愿意求告主名，就怎样
就必得救。这就是上帝给我们的恩典啊，恩典啊，恩典。所以为什么说要趁耶和华可寻找的时候怎样祷告？趁他可寻找的时候祷告，哎，哦，所以主也讲，不要等门关起来，对不对？那那等门关起来就没办法了。所以你可以看到先知就这样祷告啊，啊，不管我们怎样，反正我们就是你的名下的人，好，你就是要从天上垂顾，从你圣洁荣耀的居所观看，好，然后你就要大显热心，用你的大能啊的作为来拯救我们。好，所以这个呼求呢，六十四章继续呼求，啊，呼求，啊，求神怎样？求神裂天而降，啊，裂天而降，啊，就是你就上帝你就来，啊，就来。那么呢，啊，山在你面前震动，像火烧干柴，又像火将水烧开，使你敌人知道你的名，使列国在你面前发战。你曾行我们不能逆料可畏的事，那时你降临山岭，在你面前震动。所以这里六一到三节就讲他呼求神，就神你就是要来，你来啊，其实是带来啊大地的震动，你来其实是带来那一个啊我们无法预料你的大作为，对不对？啊，上帝你来是一件啊，以前上帝来是一件很可怕的事，记不记得在这个西乃山，好，啊，上帝要降临了，以色列都怕得要命，对不对？那现在是什么？现在不怕，现在就是上帝你就来你就来，啊，因为什么？因为我们是你的百姓，啊，我们你就来啊。其实这里先知的心哈，也是有一种那个，就是说，如果你就来哈，你要处罚我们就处罚我们，你要怎样对我们就怎样对我们，但是不要怎样，不要忘记我们，不要忘记我们。其实这个就是先知的心，就是说他一直要告诉我们，其实先知在告诉我们一个观念，啊。告诉我们一个观念，只要我们愿意什么呼求神就好了。什么旧约的时候这么害怕，他到了比较 后面一点的时候还希望说神能够显现在我们的，但是因为以前都是怕被神惩罚，哦，那现在是觉得怎样？下不了手，应该是说他们从他的经验先知已经看到说神在过去对他的祖先的惩罚，可是神还是作为在他们祖先的，还是有怜悯的作为在他们祖先，所以也许在那时候之前很可怕，可是他看到祖先，他还是看到神的怜悯，所以他就觉得说神，相信神一定怜悯他，就算他来他祖先那么悖逆，然后神已经处罚，然后他是看到神的怜悯，所以他相信就算神来神还是一样怜悯他，就是那个是信心，对神的那种信心的那种怜悯的神的恩典的回应。对，其实这就是存了一个观念，记不记得哈巴谷不是跟上帝讲吗？说以色列百姓这么坏，你要好好的来管教他们，对不对？上帝就说我要用加勒底人把他们毁灭，是不是？然后上帝说我就要这样做，哈巴谷说好啊，那你就这样做啊，虽然无花果树不花旺，有没有啊？葡萄树不结果子，对不对？棚内没有牛，没有羊，什么都没有，我还是因神欢喜。意思是什么？只要神愿意作为就好。是也有一种觉得神惩罚过后一切好像可以 reset 就是其实哈巴谷的意思就是上帝原来我期待是上帝你这样做，哦，那上帝你不照我期待的做也没有关系，他真的只知道上帝做的一定是什么最好的。其实哈巴谷最后就是讲啊，即便我都什么都没有，
我还是相信你上帝对我做的一定是什么最好的。其实他跟上帝祷告就是这样，我们不配得上帝你做对我们做什么好，不配得上帝你怎样怜悯我们，我们都不配，但只有一个要紧的，上帝你一定要做，你一定要来找我们，只要你愿意，上帝来就怎样，就一定有希望，一定有拯救，一定有救赎。所以六十三章十五节就说求神从天上垂顾，对不对？六十四章第一节求你裂天而什么而降，本来是说你从天上啊多看我们一下就好，现在是什么？赶快来，赶快来，赶快来。那你来的虽然啊整个地大震动，虽然整个是啊不管怎样，对不对？但是呢第四节，从古以来未曾听见，未曾耳闻，未曾眼见，在你以外有什么神为等候他的人行事，你知道吗？就是你都没有看见，他就回想，未曾听见，未曾耳闻，未曾眼见。保罗用这个来讲什么？神为爱他的人所预备的，是不是这样？这是哥林多前书，哥林多前书使徒保罗用的这一段的话啊，第二章十四节讲的。好，哎，这个是哥林多前书第二章啊第九节。第九节说，神为爱他的人所预备的，是眼睛未曾看见，耳朵未曾听见，人心也未曾想到的。他用爱他的人，有没有？那这里用等候他的人，好，所以哥林多前书二章九到十一节，使徒保罗是用神为爱他的人所预备的。那么以赛亚书写的是神为等候他的人所做的，其实讲的是就是讲这件事，就是我一个真的爱神的相信神的人是什么？只要上帝你有作为，一定是什么？一定是最好的，一定是最好的。所以啊，不是我们曾经听过见过啊知道的，都不是，是神为爱他的人所做的，或者在这里写的神为等候他的人所行的。所以我跟你们讲，信心的一个功课就是忍耐，忍耐就是什么？等候，就等候。然后呢，第五节，你迎接那欢喜行义纪念你道的人，你曾发怒，我们能犯罪，这景况已久，我们还能得救吗？就是一方面看到自己的光景，就会觉得自己还能得救吗？对不对？一方面就想到神的大怜悯啊，神为爱他人的预备是那么样的好，是不是？所以他就在当中就来思想啊，第六节，他说我们是什么？我们都像不洁净的人，所有的义都像污秽的衣服，我们都像叶子渐渐枯干，我们的罪孽好像风把我们吹去啊，就是说我们活在一个啊景况，实在非常非常糟糕的景况啊，糟糕的景况，因为所行的都是污秽。那生命呢一点点活力都没有，对不对？一点点就像叶子渐渐枯干了，罪呢把我们紧紧的抓住，我们就像那个被罪抓住的，被风抓住的叶子一样，随着风飘。然后第七节，无人求告你的名，无人奋力抓住你，因为你掩面啊不顾我们，我们因罪孽消化。就是这里就讲到无人求告你的名，无人奋力抓住你，这一节啊蛮要紧的。就是这里就讲到说，没有人那么用心的祷告神啊，就是我们落在一个很不好的光景啊，虽然祷告神，但是不那么用心祷告神，这样知道吧啊。所以不洁净义都像污秽，就像叶子枯干了啊，那么落入罪的捆绑当中，景况已久，但却不怎样，不用力的、不用心的祷告神，知道吧？啊，
所以这里讲没有人求告你，是没有人奋力抓住你。所以祷告呢，祷告是一个 很特别的，祷告是一个要用心力祷告，就是好像你要把神抓住一样，很怕神怎样跑掉。但是 你这里讲的是什么，就是当我们在一个境况，我们实在觉得很不配，很没有办法信，或者我们实在是很软弱的时候，我们其实更要很紧紧的怎样抓住神，这叫做奋力的奋力啊。圣经里面用讲到奋力的祷告，奋力抓住人抓住神，有几个就像摩西一样40天在上帝面前，对不对？其实他就是奋力抓住神，奋力抓住神，一直要到上帝答应，一直要到上帝答应。然后那个谁也是撒母耳的母亲，撒母耳的母亲也是一直在那里倾心吐意的什么祷告神，一直要神答应。那么这里是一个相对的，就是这里就讲到我像这个先知就说我相信上帝，只要他愿意眷顾我们，只要他愿意裂天而降，对不对？一切就会改观，一切就会改观而且呢，只要我愿意等候神，上帝为我预备的一定是远超过我所求怎样所想的那神一定纪念那些行义喜欢神话的人然后他就在讲虽然从我实在生命的情况看来实在是连祷告都不用心了，对不对？都被罪孽消化了，但是他的意思就是说我还是要怎样，还是要求所以第八节他还是要求，他说现在你能是我们的父，你还是我们的神我们是你，你是窑匠，我们都是你手中的工作就是说我们不管怎样，反正我们就是怎样，我们就是神你手中的工作，你就是我们的父那你不要大发震怒，不要永远纪念罪孽你求你垂顾我们，我们都是你的百姓。所以从这个63:10开始然后他就觉得如果看我们生命的情况，实在是不值得上帝费心也不值得觉得上帝要怎样，对不对？但是只有一样，先知的心只有一样，只有上帝的作为才能够改变的，只有上帝的作为才能够改变的，只有上帝才能拯救人，只有上帝所做的才能够使一切才真正的恢复有希望。所以他前面一直求告神，求告神，然后最后说上帝你一定要来然后再来讲不管我们是怎样的人，你仍然是我们的神那我们是什么？我们就是你嘛，你自己不会变成一个器皿，对不对？一定要把一定在窑匠手中嘛。那窑匠如果不肯动，那你永远是什么？你。但是窑匠愿意来做，你就可以不再是你所以他就讲我们就是你，就是你手中的工作，你不要大发震怒，不要永远纪念我们的罪你一定要看顾我们是你的百姓然后第十节讲荒凉我们的圣邑变成旷野，锡安变成旷野，耶路撒冷变成荒凉，就是我们已经非常荒凉了。我们圣洁华美的殿被火焚烧了，我们的美地都荒废了。然后他就说耶和华，这些事你还忍得住吗？你能静默使我们深受苦难吗？所以这里就一直在跟神做一个祷告，做一个祷告这个对先知所看到的是以色列百姓的光景他已经看到百姓会背逆神，会败坏到一个地步，但先知仍然存了一个很要紧的这个盼望，仍然存一个很要紧的盼望。
所以今天我们从 这几章圣经啊，要思想就是说，我们一定要存盼望，无论在日子多么苦，无论在多么不顺遂，无论在我们觉得多么样的一个情况，我们还是存着什么盼望，存着盼望啊。那么我们仍然相信神你是我们的父，我们仍然相信我们是你的子民，你一定会我们就一定相信上帝一定会有作为啊。所以在这里他就不断的呼求上帝一定不会置我们于不顾，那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祷告，非常重要的祷告。其实我们啊，我们做父母的其实也是这样啊，孩子小的时候你还可以借着管教借着什么带领他们，大了以后呢，大了以后有很多事我们只能祷告啊，只能祷告，而且祷告以后我们只能在还有一个只能在盼望中祷告，盼望中祷告。因为我们真的能做的很有限，能做的很有限啊。比如说有些父母亲就讲到孩子去大学了，然后呢啊每天都玩游戏啊，玩到三更半夜了才想到功课没做，然后做完功课了天都要亮了，然后就这样恶性循环，他要怎么办啊？你那么远，其实你就在他身边又能怎么办，对不对啊？所以我们就是存一个盼望，就是说我们就是来到神面前，就是求神仍然有他的作为，不管神是什么作为，我们仍然相信上帝的作为。所以这段经文，这些经文是先知对百姓们的悖逆，但是他仍然相信神的拯救。那对我们每一个人，我们也是这样子的一个思想、哦、好，那我们再来看65章，我们今天读1-16节。素来没有访问我的，现在求问我；没有寻找我的，我叫他们遇见；没有称我名下的，我对他们说：我在这里，我在这里。我整天伸手招呼那悖逆的百姓，他们随自己的意念行不善之道。这百姓时常当面惹我发怒，在园中献祭，在坛，在园中献祭，在坛上烧香，在坟墓间坐着，在隐秘处住宿，吃猪肉。他们器皿中有可憎之物做的汤，且对人说：“你站开吧，不要挨近我，因为我比你圣洁。”主说：“这些人是我鼻中的烟，是整天烧着的火。看哪，这都写在我面前，我必不静默，必施行报应。”必将你们的罪孽和你们列祖的罪孽，就刺在山上烧香，在缸上献补我的罪孽，一同报应在他们后人怀中。我先要把他们的所行的量给他们。这是耶和华说的。耶和华如此说：葡萄中寻得新酒，人就说不要毁坏，因为不在其中，我因我仆人的缘故也必照样而行，不将他们全然毁灭。我必从雅各中引出后裔，从犹大中引出承受我重伤的，我的选民必承受。我的仆人要在哪里那里居住，撒冷平原必成为羊群的圈，雅各谷必成为牛群躺卧之处，都为寻求我的名所得。但你们这些离弃耶和华、忘记我的圣山、给时运摆筵席、给天命盛满调和酒的，我要命定你们在刀下，都必屈身被杀，因我为呼唤，你们没有答应；我说话，你们没有听从，反倒行我眼中看为恶的，拣选我所不喜悦的。
所以主耶和华如此说，我的仆人必得吃，你们却饥饿，我的仆人必得喝，你们却干渴，我的仆人必欢喜，你们却蒙羞，我的仆人因心中高兴欢呼，你们却因心中忧愁哀哭，又因心里忧伤哀嚎。你们必留下自己的名，为我选民指着诅咒。主耶和华必杀你们，另起别名称呼他的仆人。这样在地上为自己求福的，必凭真实的神求福；在地上起誓的，必指真实的神起誓。因为从前的患难已经忘记，也从我眼前隐藏了。第六十五章开始是神回答先知前面的祷告，宣告先知前面的求告，就是他看到以色列的光景，知道以色列的悖逆，知道这些，他就求神你一定要有作为，对不对？那上帝的回答是什么？上帝的回答说，素来没有访问我的，现在求问我；没有寻找我的，我叫他们意见；没有称为我名下的，我对他们说，我在这里，我在这里。上帝要做一件事情是什么？我们到新约才知道，这个是使徒保罗在罗马书第十章讲的话。第十章使徒保罗用这个来讲到福音要临到什么？外邦人，外邦人。所以我们看一下这一段话呢，神回答的这一段话，回答这个先知以赛亚的话，使徒保罗在罗马书第十章做了一个回答。罗马书第十章第十章讲到的就是第十二节第十一节就讲到说，经上说，凡信他的必不至于羞愧。十二节，犹太人和希腊人并没有分别，因为众人同有一位主，他也厚待一切求告他的人，因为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所以就是讲到说，福音不仅临到犹太人，也临到什么？外邦人，外邦人。那么呢在当中犹太人会怎样？二十节，以赛亚放胆说，没有寻找我的，我叫他们意见；没有访问我的我向他们显现。至于以色列人说，我整天伸手招呼他悖逆顶嘴的百姓。所以使徒保罗就讲了其实这个福音临到外邦人，上帝在以赛亚书已经讲了。那上帝为什么要让福音临到外邦人？就是要在当中让以色列人被衬托出来就是以色列人应该是信福音的，反而他们拒绝福音；外邦人应当是得不着福音的，因为他们都没有预备，是不是？结果他们得着了，是不是？那不能怪神，为什么？因为神说，我整天伸手招呼那悖逆顶嘴的百姓。上帝说，我一直在喊你们那你们是你们怎样拒绝不理的，是不是？好，那我们再回到六十五章来。所以六十五章第二节，我整天伸手招呼那悖逆的百姓悖逆的百姓。所以六十五章这边就讲到一个情境，就是福音会临到外邦人，临到外邦人。然后这福音临到外邦人呢继续的使犹太人一直不信。本来不是先知在呼喊说，上帝你要有作为嘛？那上帝的回答就是，他们不会那么快悔改，所以他们一定要到有一天自己才会觉悟所以使徒保罗在罗马书讲，就是说外邦人的数目满足了，以色列才会怎样？全家得救所以这里就继续讲这个观念，就是上帝说，我一直在找他们，一直在呼喊他们，一直在叫他们回来。第二节，但是他们是怎样？他们随自己的意念行不善之道，也就是他们人就照着自己的意思做，所做的是上帝不认可的。
就是上帝一直呼喊以色列民回来，以色列民一直不理，那么照着自己的意思做上帝所不认同的。第三节开始讲，就是讲到当时在以赛亚先知之后的一直到以色列人灭亡的这段日子，他们就是这样，这百姓时常当面惹我发怒，在园中献祭，在坛上烧香。这里讲的就是他们拜偶像。然后呢第四节，在坟墓间坐着，坟墓间坐着就是跑到坟墓那边去招亡魂，知道吗？邪的那个外邦人去把亡魂，你们知道吗？就是他们会去问死掉的人，问死掉的人，然后坐在隐秘处住宿。隐秘处就是那些上帝所看为污秽的地方，那么呢，吃猪肉，你知道吗？就是以为躲在那边吃以色列不能吃猪肉嘛，那不洁净。然后器皿中有可憎之物做的汤，可憎之物就是不洁净的物做的汤。且对人说，你站开吧，不要挨近我，因为我比你圣洁。就说在那里拜偶像，那么照着这些神所愤怒的事做，还自以为什么圣洁自以为圣洁。所以主就讲，这些人是我鼻中的烟，鼻中的烟就是怒气。上帝说他们就是我的怒气，是整天烧着的火，就是整天在那边惹神发怒，整天在那边惹神发怒。然后第六节第七节说，看哪，这都写在我面前，所以我必不静默，必施报应，把你们所有的罪都报应在你们后人的怀中。上帝就要报应。所以以色列人后来被掳到巴比伦，然后就一直亡国，对不对？然后亡国以后一直经过起起伏伏，一直到现在。其实以色列的一个特色就是战争不停。因为他们没有悔改，他们还是没有悔改，他们还是在做他们怎样随自己的意念在那里。所以第一节到第七节就讲福音会临到外邦人，然后以色列人还是会照自己的意思继续做下去还是在当中是惹神什么愤怒，惹神愤怒的然后第八节就讲到说，虽然是这样，那么上帝怎么说？他是要再找一些人一些人是在当中还有照着拣选的恩典还有所留的什么余数，还有一些人上帝不会忘记的。他说葡萄中行得新酒的人不要毁坏，因为福在其中。就是还有一点盼望的人，知道吧就是你在去葡萄里面去找，还找得到还得找得到可以来做新酒的，你就还是把它留着，意思就还要留着什么盼望虽然我的百姓这么糟糕的，但是上帝说还是留着一个盼望在那里因为我仆人的缘故我会不会把他们全然毁灭，就是虽然他们所做的照着他们所行的恶报应他们，应该全然毁灭，对不对？但上帝说不，还有什么还有盼望在那里。第九节，我必从雅各中领出后裔，从犹大中领出承受我重山的，我的选民必承受，我的仆人要在那里居住。所以意思就是上帝还是从这一群应当灭亡的人当中还是怎样，还是选召一批人所以这就是使徒保罗讲的，按着拣选的恩典还有所留的什么余数还有一点盼望在那里，还有人会在那里承受。所以第十节，沙伦是一个平原那么本来荒凉，现在可以牧羊，雅各谷成为牛群躺卧之处那么都为寻求我的名所得。所以本来没有寻找神的，对不对？
可是最后仍然还是会有人愿意来怎样寻求神，只要愿意来寻求神，上帝就一定让他们怎样得着复兴，得着恢复。然后相对的十一节，但是这些离弃耶和华忘记神的圣山，给石印摆宴席，给天命啊盛满调和酒的啊，这些就是拜偶像的人，这些离弃耶和华的人，他忘记上帝的圣洁的，忘记上帝的圣洁。那么给石印天命，石印跟天命这两个啊，就是说这两个应该是当时偶像的名称，偶像的名称。你知道偶像的名称常常跟人想要的摆在一起，比如说人希望发财就会找什么财神，对，其实他们也是这样，你需要找时运，你需要找天命，对不对？然后你就会在当中摆宴席啊，调满调和的酒，就是去拜他们，去拜他们，希望说自己可以知道未来，对不对？时运跟天命就希望未卜怎样先知。那上帝说这些人我要命定你们归在刀下，就是你们这些人都要被杀，都要屈身被杀。为什么？因为我呼唤你们没有答应我，我说话你们没有听从，反倒行我眼中看为恶，拣选我所不喜悦的。所以这当中啊，上帝说我会呼召那些啊，那些本来不应当得的啊，就是外邦人会得。那以色列人一直悖逆，但这当中仍然有一些人怎样寻求的，只要寻求的，上帝仍然会拯救他们，复兴他们。但是那些一直离弃神的，一直还在那里拜偶像不离开罪的，那么啊，神就让他们啊在当中归入灭亡。所以第十三节，所以主耶和华就说了啊，我的仆人得吃你们饥饿，我的仆人得喝你们干渴，我的仆人欢喜你们蒙羞，我的仆人心中欢呼高兴，你们忧愁爱哭忧伤哀嚎。就是以后就是神来的就会有一个对比，一个对比，属神的人欢呼喜乐啊，不属神的人在当中灭亡。所以这个是一个相对的结局，这相对的结局指的是什么？其实是指将来审判的日子。记不记得耶稣最后讲，有些人欢喜快乐，有些人哀哭什么雀子啊。所以十五节，你们必留下自己的名为我显明，指着诅咒耶和华，主耶和华必杀你们，另起别名称呼他的仆人。其实我们基督徒是另外一个名，我们被称作基督徒是另外一个名，另外一个名，对不对？这样在地上为自己求福的必凭真实的神求福，在地上起誓的必指着真实的神起誓，因为患难忘记隐藏了。好，所以这边呢啊，第六十五章的前半啊，我们读这里就讲到上帝讲的，他会呼召一批原来不是以色列人的，那么上帝会拯救他们，然后以色列当中有愿意寻求神的也会被复兴，是不是？然后这一群寻求神的人是上帝的新的仆人，这一群神呼召的人是上帝新的仆人，然后他们对上帝的认识会跟原来以色列人认识不一样，他们才会真正认识那真实的神。所谓真实的神就是阿们的神。十六节是蛮有意思的哦，你如果读原文就是说，这样在地上为自己求福的必凭阿们的神求福，在地上起誓的必指着阿们的神什么起誓。其实我们基督徒现在祷告常常是阿们，有没有啊？所以这里就讲到为什么，因为我们有一个另起别名称呼他的仆人，其实我们有新的名，我们的新的名，对不对？好，其实我们被称作基督徒，这是新的名，因为以前没有。
所以这里就讲到一个相对的结局，以色列人如果继续持守在他们原来持守的路上，他们就在当中继续落入那个败坏当中。那个败坏就是什么？随自己的意念行自己想做的事。所以在这个六十五章这边呢，就是这些话在当时都是隐藏，那使徒保罗在罗马书第十章就开始把它揭露出来，因为这里就讲到，就保罗用这个来讲福音临到外邦人，然后保罗也用这个来讲上帝对他的显明不会完全的什么拒绝，不会完全的拒绝。好，所以今天我们从这个以赛亚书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他继续讲到一个恩典的日子跟神报仇的日子。那神报仇的日子本来是在最后才会出来，对不对？但是呢，对每一个人来讲，其实神报仇的日子已经隐约在执行了。因为圣经讲信的人得永生，不信的人怎样，罪已经定了，已经定了。可是还没有到末世，那有些人还等着给他传福音，还等着福音带他进入神的门，那个审判还没有。所以今天我们所读的就是，一方面神的怜悯跟恩慈就是一直让我们有盼望。一直让我们有盼望，那也一方面从神的公义里面也给我们一个很深的提醒，很深的提醒。所以一个人如果信靠神，倚靠神虽然在苦难，虽然在等候当中，我们仍然可以坚信的倚靠等候他。那我比较会用的就是我们对新约的所发生的事我们也都比较熟悉，但是对发生在我们身上的就记得，就是我们就是学习抓住这些先知们的心，因为他们体会神的心。只要你愿意寻求神，只要你愿意等候神，一定有什么，一定有希望。这是我们一直要存的。虽然从我们人来思想，我们常常会什么，会担心，会担心，会觉得怎么办，会觉得没有希望了，会觉得害怕了，会觉得怎样，但是我们从这些经文知道仍然要相信神，仍然要相信神。记得我们就是在困境里面的，我们就在困境里面，许多时候我们是在困境里面，在困境当中我们就是寻求神，寻求神。所以总记得神一定会为等候他的人行事，爱神的人就是等候神的人，就是寻求神的人。好，像那个新约的彼得，不是教主说让他在水上行走，就自己信心一小就掉下去，那时候他就喊说主啊救我，他这样也算是奋力抓住神。是啊，奋力抓住啊。所以有些时候我们常常忘记神，上帝就把我们丢到水里有些时候忘记了上帝所以我们有些时候觉得很顺的时候，突然之间就有一个不太顺，对不对？其实有些时候就提醒我们，提醒我们，我们有些时候常做的事我们会这样不经意就会出差错。你看我每天从我以前骑机车从家里骑过那个金国桥过来，对不对？如果一不当心就会上六十八号路，有没有？不是靠右边走吗？靠右边走走走走，一看，哎呦，怎么要上六十八号路去了？摩托车不是都靠边吗？摩托车可以上六八吗？当然不行了，骑上去就倒了，还要把扶回来。我是我要回杨梅，我也是靠右。
如果一不小心就上高架，我其实是要，我其实是要下杨梅，但是我有时候靠右嘛，那杨梅的高架，一不小心就上高架。其实我们有些时候就习惯了，不当心了。有些时候还是需要被提醒一下，思考一下。那我觉得先知的心，先知的心是我们在当中常常去思想，就是他们担心、挂心、忧心等等，但是他们有一个很重要，他们总存着盼望，总存的盼望啊，总存的盼望，就是从人看觉得很没希望的，但他还是有盼望，还是有盼望啊。不管我们觉得怎样，还是存盼望，这就是我们一直在当中不断提醒自己。好，那我们就一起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的恩典，今天让我们读的诗篇上的话，知道一个真正有福的人乃是一个罪得赦免的人。我们可以罪得赦免，因为圣灵在我们的里面要叫我们为罪、为义、为审判自己，责备自己。是的，主，我们感谢你，是你引导我们在你面前认罪悔改，是你赦免我们的罪。主啊，求你帮助我们，总抓住你可寻找的时候祷告你，总在当中受劝诫，总在当中回到正道上，因为你让我们成为有福的人。主，我们感谢你，我们也感谢你今天借着以赛亚先知书上面的话，知道虽然我们知道未来你会审判，知道会有许多的结局，但我们总知道我们是你的百姓，你是我们的父，我们总在当中呼求，我们在当中知道你必然在当中显出你的恩典来，你为我们等候你爱你的人所预备的，虽然是我们眼未曾看见，耳未曾听见，人心未曾想到的，但是你都把那最好的为我们存留。主，我们感谢你的恩，本着你在我们生命中的引导和带领，总让我们在各样的情境特别难处的时候，总是心存那样真实的盼望。谢谢主，因为都是你爱了我们，你为你名的缘故必在当中引导我们。谢谢主，祷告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